组装好了直接送粉丝。挑战从网上买配件，自己组装一台钉子户之王小米6，需要花多少钱？雷军的一生之敌小米6的配件都在这儿了啊！人们至今都还没有发现米6的极限啊！什么刷 Windows 的、改全面屏的，啥都有。那我组装肯定也得来点爆改，看完视频你们就知道了。来，先看看我这些配件都花了多少钱。后盖15，卡槽1块，喇叭马达一体10块，主板盖10块，尾插25，拆机电池不保续航的9块9，天线一根2块4，主板排线3块8，前置12块8，后置一套摄像头20块。女大学生自用64G 拆机主板175，你看这个散热硅脂啊，年份太长了，都干巴成这样了。带指纹的屏幕总成150块，还没完啊，卖家还送了2个透明后盖给我。最后零件合计是434块9毛，转着那边才卖418，费老大劲找零件传出来一台，结果还比之前买二手贵了10几块。我们下面开始组装了。米6的结构还是很简单的，先把前置摄像头的排线接在主板的背面。铲掉原先的散热硅脂，这个散热硅脂都变成散热硅胶了的。浅涂一层新的啊，把主板扣紧，装上后置摄像头。我这个后置摄像头买完才发现它跟 Note 3是通用的，而且 Note 3的还更便宜。屏幕的排线卡上，来到下半边啊，尾插小板搞里头，信号天线搞里头，顺着这个槽给它固定好。指纹排线扣上，主板排线卡上，然后把这个排线顺着贴好。我买这个9块9的电池，它不送电池胶啊，那我们自己拿这个 iPhone 的电池胶给它魔改一个。哎，怎么说，看起来就很牢靠啊！给它贴上，装上扬声器马达盖板，扣上电池排线，装好主板盖，开始配螺丝了。只要是长度对的，全给它打进去。现在我们就要上后盖了，这个亮黑色的原装后盖什么臭鱼烂虾啊！透明碳素板给它安排上，咱们纯透明的和镭射透明的选一个，喜欢镭射的扣1，喜欢纯透明的扣圆周率的第69位。啊，我就知道你们喜欢镭射啊！原装镜片给它抠出来装了 ，nice。接下来就是成品展示。这绝对是捣乱的是吧？这个配色是真地帅啊，兄弟们！流畅度试了一下，这个也是强的离谱啊！不愧是钉子户之王。你们想改装的话，建议直接去转转买个二手的原装机来改，还更划算一点。反正也才卖418嘛。这台手机呢不是原装机，不能卖。那咱们评论、点赞、加关注，评论区抽一个兄弟送了。澎湃 OS 安排上了，兄弟们赶紧去吧。